提高木结构别墅隔音性的7个方法。大家好，我是万象地产的设计师邵一。先祝大家节日快乐。今天呢，我们要聊一下北美木结构别墅隔音不好的问题。我们上一期呢聊到了北美木结构别墅的优缺点，有很多的小伙伴呢反馈说木结构别墅的隔音真的是太差了。那么木结构为什么这么不隔音呢？其实呢，木结构的优点之一就是重量轻，它的缺点之一呢也是重量轻，因为它的墙内呢是中空的，所以呢隔音效果呢比较差。一般在住宅内呢，噪音主要分为2种类型，一种呢是空气传播的噪音，叫做 airborne noise， 另外一种呢是碰撞造成的噪音，叫做 impact noise。我们今天要说的主要是针对空气传播的噪音，然后呢有以下7种比较常见的方法。第一种方法呢，就是扩大墙内木条，也就是传说中的 stud 它的间距。一般墙里面的木条呢，就是这种2x4、2x6或者2x8的材料。我们如果可以扩大它的间距，比如说从16寸到24寸之类的，当然前提是结构允许，那这样呢就可以来有效的降低共振。第二种方法就是在这个木条中间塞满保温棉或者隔音棉，也就是 bath insulation。这种方法呢，也可以很有效的来降低噪音的传播。第3种方法呢，就是用2层的灰板或者石膏板，叫做 drywall。然后呢，也有的人会在这个灰板跟 stud， 也就是木条之间呢，加一种有弹性的这个金属槽，叫做 resilient channel。这些做法的目的呢，都是想要降低共振，来做到减噪的这个目的。那第4种方法呢，如果你预算稍微高一些，然后又不差空间的话呢，也可以考虑这第4种，也就是做2层的墙。其中一种呢是做错开的，叫做 staggered stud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它这里面的木条原本是这样的话，它把它错开做2层墙，这样呢中间会有比较大的空间来放隔音棉等等的材料。还有一种呢，就是完完全全的做一个2层墙，叫做 double stud， 中间呢还会留一点空隙，这样呢就是这2层墙的这个木条之间呢完全不接触，然后呢在空间里面呢可以塞很多的隔音棉或者保温棉。一般呢在比如说家庭影院呢或者是录音室啊，用这种做法的话，隔音效果会非常的好。声音呢，它不只是通过墙体来传播，其实地板呢，它的隔音效果呢也是有办法提高的。那我们下面说的这第5种呢，就是在地板里面加地热，也就是 radiant floor。地热呢，它里面一般会有1.5英寸厚的水泥，这个水泥呢会比较有效的来提高垂直方向的隔音效果。第6种方法呢，是在这个地板的这个结构里面加保温棉或者是隔音棉，它的意义呢也是跟第5条比较像，都是想要增加这个垂直方向的这个隔音效果，减少共振。这第7种方法呢，可能是这7种方法里面最简单可行的一种方法，那就是在地板上加一定的厚地毯。这种方法呢，不光是对空气传播的噪音比较有效，它对这种碰撞，比如说是小孩在楼上乱跑啊，宠物在屋里面走啊，或者是摔东西啊、搬家具等等的这种噪音呢，也都比较有效。以上介绍的这些方法呢，基本上都是在盖房子或者是在装修的时候比较容易实现，不太方便呢自己来动手。因为木结构自身的特点，它的隔音性呢是没有办法跟混凝土结构的建筑相比较的。但是如果采用了以上这1种或者多种的方法，应对日常的噪音呢还是没有压力的。如果你觉得视频的内容对你有用的话，欢迎大家点赞并且转发，也欢迎大家关注我们万象地产的视频号还有公众号。谢谢大家。